如果史上最强和现代最强撞在一起，会发生什么事？一边是刚在任天堂直面会上公布的《塞尔达传说：时之笛》重制版，今年内发售；另一边是 R 星经历多次跳票，最终定档在今年11月19日的 GTA 6。那么问题就来了，时之笛重制版到底会在几月发售？这两个游戏是不是真的会撞在一起呢？我研究了老任今年下半年的第一方游戏排期，发现时之笛的发售窗口其实已经被压得很窄了。从6月到10月，任天堂几乎每个月都给 Switch 2安排了一个重点内容。但奇怪的是，到了11月和12月，恰恰是这个全年最重要的年末档期，反而还没有一款第一方游戏定档，所以时之笛重制版的发售窗口就很明显了。更巧的是，原版时之笛的日版发售日是1998年11月21日，而按照老任第一方周四发售的规律，离11月21日最近的周四是11月19日，这一天也刚好是 GTA 6的发售日。所以如果任天堂真的想贴近原版发售日，那么时之笛重制版和 GTA 6甚至在同一天发售也不是没有可能，这就很难不让人怀疑任天堂是不是真的要拿史上最强去硬刚现代最强。但我觉得这件事可能不能这么看待，时之笛重制版和 GTA 6表面上像是站在同一个擂台上，但实际上可能处在两个完全不同的战场。第一个是平台和销量的战场，两款游戏真正的卖点其实不太一样。GTA 6的卖点是，如今现代游戏工业的制作巅峰到底会有多高，城市能有多真实，开放世界能有多细，人物、交通、天气、社交媒体、路人反应能不能真的堆出一个活着的城市。所以买 GTA 6的玩家，很多人不仅仅是在等一款游戏了，他们是在等 R 星交卷，等他告诉所有人这个时代最贵、最复杂、最庞大的开放世界游戏到底该怎么做。而时之笛重制版的卖点是另一个问题，一款史上评分最高的游戏之一，一款影响了后来无数 3D 游戏的源头作品，如果交给现在的任天堂重新做一遍，会是一碗安全的炒冷饭，还是一款更有想象力的塞尔达？其实包括我在内的很多玩家知道时之笛很伟大，知道它评价很高，但问题是真正上手玩过这款游戏的却没有几个人。所以这一次最大的卖点不只是老玩家的回忆，还有我们这一批从 Switch 的2部塞尔达入坑的玩家，会想看看那个大家口中的神作到底是什么样的。任天堂已经用前面2部作品证明了现代塞尔达可以把探索、物理互动、环境解谜和玩家自由度做到什么程度，所以玩家期待的就不只是高清贴图、重做建模、提升帧率这么简单了。大家真正想看到的是，在保留原作迷宫、道具这些核心结构的前提下，老任能不能用最新的技术和设计经验，让这款神作重新活一次。现在玩家的钱包和时间都是有限的，但这2款游戏的竞争关系可能没有大家想象中那么直接，压力最大的还是那些排队挤在9月、10月发售的全平台第三方大作，因为他们和 GTA 6抢的是更接近的一批玩家。但时之笛重制版不一样，它是 Switch 2独占生态里的年度级购买理由，而对多平台玩家来说，这2款游戏可能根本就不是2选1的问题，而是我全都要。这2个游戏表面上像是在抢同一个年末档期，但实际上他们是可以和平相处的，并以最高的优先级一起抢走玩家们的时间和钱包。真正受挤压的是下半年发售的其他第三方游戏。接下来是舆论和奖项的战场，在舆论上我觉得才是真的会打起来，平台和销量可以错位，但舆论不行。现在的玩家社区有时候就是这个样子，2个游戏明明不是同一个类型，不在同一个平台，甚至面对的玩家群体都不完全一样，但只要热度够高，就一定会被拉出来比个高低，比销量，比评分，比媒体评价，比玩家口碑，比谁更配年度游戏。到最后，很多人甚至已经不是在讨论游戏本身了，而是在维护自己的信仰，这才是当今游戏社区最可怕的地方。这2个游戏本来都是给玩家带来快乐的，但只要他们撞在同一个档期，就一定会被玩家拖进同一个擂台争个高低。他们在商店货架上不会打架，但是在玩家嘴里一定会打。而如果说玩家嘴里的争论还只是民间斗法，那么 TGA 就会把这个舆论再次升级。如果时之笛重制版真的选在11月发售，那它不只是撞上了 GTA 6的发售日，它还会直接
接撞进同一届 TGA 年度游戏的候选名单里。到时候这个问题就不只是谁的热度更高了，而是会变成一个更刺激的问题：史上最强对现代最强，谁会赢？但反过来，如果任天堂把《时之笛》重制版放到12月，那情况就完全不一样了。TGA 的评选时间节点通常卡在11月的中下旬，如果12月才发售，它大概率就赶不上2026年的年度评选。这样不仅避开了 GTA 6首发最夸张的舆论海啸，也避开了今年最血腥的年度游戏战场。GTA 6去吃今年的年度话题，时之笛去吃自己的圣诞档，顺便把自己的评选周期往后挪到27年，大家都有美好的未来。所以回到最开始的问题，时之笛重制版真的会和 GTA 6正面交锋吗？我觉得未必。时之笛11月发售固然是最有流量的一集，但可能不是最好的选择。任天堂作为一家成熟的商业公司，大概率会选择一个更稳的打法，在12月发售，它可以避开 GTA 6首发最夸张的舆论冲击，也可以避开26年 TGA 最血腥的战场，还可以稳稳的吃下圣诞档，给那些本来还在犹豫要不要买 Switch 2的玩家一个真正下手的理由。那么接下来我们普通玩家该做的事情其实也很简单，等就完事了。我是电识字，希望你喜欢我的视频，我们下期再见。